为什么是狗叫声？因为猫咪去开会啦。啊！欢迎来到你会被猫头去开会啦！我是 Judy， 嗨，我是凯路。嗨，我是洛伊。我今天要来分享我昨天的新发现，好的，就是好的，你不要说。我发现我有拖延症的事情，其实是我有一些没有看见的面向，跟我一些不舒服的东西在心里面，可是我没有去真正的去留在那边感受为什么我会有拖延症，然后我就发现了这件事情。你怎么发现这件事情的呢？你为什么讲话怪怪的？就是我昨天跟凯露说，我有一些事情要做，然后我就一直没去做，都每次都压到最后一个时间，最后一个稻草，都快要时间快要过期了才做这件事情。你是来教悔过书的吗？然后我还跟凯露分享这件事情，然后详细事情是什么我就不赘述了，反正就是这个东西。然后凯露就跟我说，他为什么感受到一些很不舒服的状态。他就是会有一种反胃啊、不舒服的那种压抑的感受，很低能量的感觉。我一开始跟他说是有点卡卡的啦，但没有不舒服。他那其实真的是蛮不舒服。我在办公室里面，我就一边听 podcast， 然后一边跟他聊天，然后问我为什么在办公室里面可以这样子，然后就边跟他聊天，然后呢聊着聊着我就开始打嗝，我想说靠，这是什么奇怪的能量？然后越来越严重，我告诉我们不要聊这个，我觉得这个话题呢很不舒服。他说还好啊，没有这样子吧？还是你去去云端接一下，对，回来接放的能量，然后说不用把它切掉就好了。然后他就宕机了。然后我就跟凯露说，那你可以简单的说明一下那个东西是什么？因为我确实知道我有一点卡卡，然后那个东西是会闪来闪去的，是我不想去碰的东西。我明确知道我不想做这件事，但我好像有什么事情推着我，好吧，我做一下好了，反正也没差，就有点将就吧。然后凯露就说，我开始先跟他说，我感觉到有拖延跟另外一个什么东西，一坨东西，然后那一坨东西我还没有感觉完成。然后我跟他讲，因为我不舒服，所以我要去上个厕所。那坨东西是屎。你好脏啊！对，然后反正我就是想说我要走去的路上，然后我就有画面进来。你说上厕所的话，要不要聊天？你还要聊天吗？你看终于可以讲话了，然后抒发一下前面卡掉3次还是4次那个东西，他终于可以回来了，你给他一点机会。就大家说，我看到的画面是我看到一艘船，然后它在海上航行。然后后来就遇到一些暴风雨，然后他就这艘船的前面是他有一个商行在去处理这件事情的，他们就有一些借贷啊，影响到整个家族不是很舒服的能量这样子。对，然后刚说我有这些的讯息进来，我打文字给他，然后他就有他自己的接下来的故事。重点是你看到这个文字的时候，我看到这个文字的当下，你太近了，我好热。我看到这个文字的当下，谢谢你那个什么女士。我看到这个文字的当下，我是先觉得起鸡皮疙瘩，有点恶心，因为他讲的东西对应到我前一天晚上做的梦。我就是梦到我遇到船难，然后在船难之前，我跟一群人，那群人就是我现在的还在联络的亲朋好友，他们跟我一起上那艘船，然后在上船之前，上飞船，不是，他们在上船之前，那个商行应该就是靠岸的那边的商行，里面有个阿嬷。他还帮人家许家，然后在上船，在梦里的我们上船之前，那个阿嬷可能先知道有什么事情，他叫我们大家全部过去，让他就是询问他做什么事情的时候，然后说再上船，然后有一种就是他这样做完之后，好像他已经完成了什么，剩下我们自己去解决的感觉，反正就是这个感觉。他讲完这个，我就想说没那么刚好吧，我前一天才刚梦到，你隔一天就跟我讲这个东西。
是什么意思？我当下没有跟他讲，我只有跟他继续聊说，那后来呢？然后就说有很多的不舒服的东西，他感觉不是我这辈子在这边可能从出生到现在累积来的，而是有很多很多一直从以前到现在的东西。然后他说，不然你释放看看好了。那个还有提醒他先到一个安全的地方。我很怕他在骑车的时候给我做这件事情，因为他是这种会在路上处理一些奇怪事情的人，所以我特别确定他已经安稳。他是会丢给路人的，才没有的，在路上乱叫，骑机车的时候，被他看到的时候记得避开，危险。没有，内力不知名的女子。反正就是我有跟他说 OK， 我现在到工作室了，然后我就开始先打坐，先放松一下。然后凯路跟我说，你可以先请一个你信任的比较高频的能量来，然后陪你一起处理这件事情，你会比较轻松，也比较舒服。然后我就做了这件事，然后在整个过程就开始有一些情绪。然后我就跟海盗船没有关系哦，是我开始就有一些那种游乐场的那种，什么有没有场的海盗船？没有，是真的在海上发生船难，那个东西，我跟船上的人全部发生船难。他还带着他的亲朋好友一起。就是我这一辈子的很多的朋友，可能国中同学也有，可能现在新认识的朋友也有，还有一些亲人，全部都在那艘船上，在我的梦里。然后我那时候在回溯这个东西，在这边就释放的时候。那个情绪跟那些东西的无力感啊，跟一些愧疚，然后还有一些重叠的东西，就跟我在这边从小到大成长的经历有一些关联。然后我想说，这东西重叠的也太刚好了吧？他终于感受到为什么我会在办公室打嗝成那样。对，他觉得没什么的事情。我就终于停下来去感受一下那个是什么东西，为什么卡卡的，为什么一直跑，为什么不舒服，为什么我有拖延症。然后想说，好吧，就来碰碰看吧。然后没去碰没事，一碰就开始，连我也开始就真的蛮不舒服的，就是身体开始会有一些反胃的感觉。然后我反胃到我想拿垃圾桶来接，这真的蛮严重，感觉好像累积了蛮久的。然后没有，那个史努比不是垃圾桶，你的垃圾桶又是你没哦对，然后呢？你做了什么事？我跟大家你有跟我讲是不是？跟大家和解沟通的部分，我是提词机。我就自己在释放过程中是在脑海里会有一些画面跟一些状态，然后我就去跟过去的自己，过去的亲朋好友，跟他们说一些当下没有说完的话，跟一些情绪没有抒发完的，就让它抒发完。有些还在，有些已经不在了。然后我透过这样，然后我还在里面跟他们可能骂完啊，可能吵完架，可能跟他道歉啊，然后去谢谢他们啊，然后去做一个感谢，就是让他们谢谢他们让我有这个体验，不要把这一些当成是苦难的那种来受苦的。然后我就在这个转化的过程边干呕，然后边哭，然后又边笑，就是一个很怪的状态。这是一个蛮正常的状态啊，真的。然后我就就觉得这个状态很特别，因为我第一次有这种哭笑不得的那种感觉，又哭又笑。对，好奇怪，不奇怪，你们说很正常，反正就是昨天，第一次这个感觉，然后我想说，哦，原来因为很强烈的有一个情绪是舍不得，我发现我很多舍不得一直压着，然后一直堆，然后放掉之后就发现，哦，那个卡卡的跑来跑去的东西不见了。然后也很巧，就是那时候我刚好有另外一个群组，然后有朋友生宝宝，他就在晒宝宝照片，我觉得也太可爱吧，就分享给他。然后我跟他说：“你看看那个宝宝的照片，然后你跟他的状态的差别，就是你中间还没有释放掉的东西，还很远，我可以明显感觉到。然后我还跟他说：哇，还没有骂完，不是，是觉得哇，这个差蛮多的耶，就是哦。”那我平常真的是蛮用力、蛮拼命的哦。然后我每次都跟他说，我觉得我挺放松的啊，他都一脸就是差不多，就是可以停下来去放掉那个卡在那边的情绪，去稍微释放一点、回缩一点。
他做完这些事情，还跟我讲一件事情，我突然发现，哇，对我公公蛮凶的。哦，对啊，就觉得哇，你突然间发现这件事，我还要对蛮多人其实都有一点蛮凶的，好奇怪啊。就是其实那个底看下那个枕头就知道，那个的底下有很多的情绪，然后我选择了最表层的，就是直接就是生气的那种，或者是最有情绪的那种，直接出去的。就是我不想要去看那底下的东西。然后现在就是我昨天终于看见了，我就跟他说，我好像对他蛮凶的，他对蛮多人都蛮凶的，有一种。不可以播，不能播讲，低调。讲的我都流汗了。就是那么凶，看到了吗？我要开冷气，我也好色，我不管你了，我冷气遥控器去哪了？差不多是这样嘛，就是昨天讲完了吗？讲完了，就这样，我分享完了，跳过太多吗？讲完还可以这么卡，感觉到什么吗？为什么会那你感觉到了什一直么？面目狰狞？不舒服。就我不曾觉得那是一个事情，而且昨天凯露提醒我说，他说他反而他还觉得他有一种不小心介入了什么的感觉，我就说，那你赶快离开。哦，其实是我他误上贼船，不是这一切真的太巧合到我都觉得就是太夸张了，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事情是可以分享的，就是不可能我刚好梦到，刚好你隔天讲，然后又刚好事情一直在 push 我，就是好吧，反正我今天也没什么事，就空空的，那不然来做一下好了。关于面对那个卡的情绪，我知道它是一坨厚厚的在那边。可是它肯定不是我单长到大这样累积而已，它是很多的卡在那边，然后我释放掉了，我释放了1个小时耶，那我真的已经舒服很多哎。我昨天是要接，我好不舒服。他在路上就把人家丢给别人。没有啊，我昨天在一开始准备要去碰这个东西，碰这个情绪卡的东西的时候，我其实还就是真的要吗？好吧，反正我都在这，反正也没人，没关系啊，反正有人在线上陪我，可以吧？然后我一开始要接，我就想先这样，然后觉得不太对劲，这种怪怪的，没有，就是对。你手放在你那个肚脐上方，就差不多这个位置，刺的。昨天的不要再拿这个东西了，拿那条我比较安全感。我们都肚不安全。脐上方，大概再上来一点点。肋骨下面。哦，差不多。哦，什么感觉？你闭上眼睛，假装荧幕不在，不然你不会有感觉。那你会剪掉哦。好的。啊，为什么要剪掉？你可以假装跟他说会剪掉。不行啊！哎呀，你先放啦，超级不舒服的啦。我没有丢给你耶，我没有想要丢给任何人，我只内力某骑车女子，难怪刚才不给我们放 logo，避免大家来试一下。好热哦！快点做了，做要死掉了。然后你的心轮也是好卡，好卡，然后呢？什么感觉？就是包围黑黑的，然后缩紧，对，对啊，所以我在发音的时候就是这边啊，卡在这啊，发音就是一直下不去。然后我吃东西常常会觉得这边也很紧，就是我这边也会很腰后，整圈到后面都是酸的，就是最近这里都超不舒服的。哦，是我的事吗？对啊，你在船上哦，不要上船。找到了，你们都在船上好吗？你们都在海盗船上好吗？我不是已经下来，我准备看你表演了。我不要上船。就真的很刚好啊，对不对？你们大家都在我现在还在船上啊。岸边，看到这。你是那个休假的那个？没有，应该是一个阿嬷，阿嬷你怎么知道他那辈子是阿嬷？哦，对哦，就是那个阿嬷感觉就是已经看穿这些，好像就是世俗说的那种轮回的东西，她就是阿嬷那个眼神，我到现在还可以感觉得到她的眼神就是要发生了，来吧。我看你表演他们就要唱歌了啊！还没有，你小心被告侵权哦，不能乱唱歌。反正就是这样啊，就是昨天，然后我觉得我已经舒服很多嘞。
我本来这几天这边还更你是胀，舒服很多还是没去感觉？你觉得你最近为什么一直拉肚子，比以前更严重？这2天啦，嗯，然后然后还一直做梦不睡觉。对我是个很好睡，我倒下去不用2分钟我就可以打呼的人，但是我这2天就是好清醒哦，天哪！我就是发现那啊，我好清醒，我已经很久没有这么清醒了。干嘛呀？他不会解，他自己都不会解啊！你给他也没用，他等一下也是卡住。我抽你姐，你要抽什么？你不要管。我们那天抽牌是这样的，我跟他说我抽你姐，他最近在做这个训练。哇，你终于感受到我那个啊不出去的声音了，啊不出去卡在腹部。你不是说要驼背吗？然后我就想要驼背啊，是有好一点，但好像还是蛮紧的，就是一圈是你也像穿束缚带的那种，穿和服被束很紧的感觉。1、2、3， 1、2、3，你的问题是什么？不要管我问题。这就是收获之前的东西，我得先扎根，然后去慢慢的打造，然后慢慢的去像捏陶土，或是在重新的整顿的感觉，然后成长。你们2个这样，我好害怕哦！不要这样子。这告诉我们没有感觉的人是最好的，他就会这么快乐，然后眼睛快张不开了，然后我在肩膀很酸跟胃痛。这样是帮助，来什么帮助？用方法啊？用方法，用方法？什么方法？不看得出来啊能不能不能用脑不能跳着来，不能偷懒。哦，所以就意思就是说要按部就班。对，是躲，不要躲，对不对？对，要去正面。正面，你确定是正面接？哦，好对，可以慢慢来，可以等一下，但是每一步不能省。，OK， ，for you，每一步不能省。就是你不要每次做了一点就跟我说你做完了，还跟我说我超棒，我都超完了，我超完了，我还在跳舞呢。哦，是这样子哦。那我可能有一些还是不太舒服的东西，我可能跳过它了。还是我把腰带解松，你会不会好一点？不会。不会。然后这是他在跟我讨论的过程中，他还有去看见说他会一直很想跟他爸爸去做证明这件事情。我会用很多生活上方方面面去证明我过去看见的一些面相，就是做给你看，不可能做不到。然后我也看见不只是对他，对很多遇到的长辈，我都在用我的生活跟我现在的方方面面人生所有的一切，我都在拿我自己做的所有事情讲的话，全部都要证明这些。我们一起呼吸呢。要开窗户吗？我要下船。就是很奇妙啊，这超夸张，对吧？然后就其实你的证明也不是说像你说的只有对长辈，就像你每次做了一点东西或有做什么事情的时候，你都会很想要回应说，我做好了，我做到了，对，你会很用力的去讲这件事情。可是很多东西，由于在身心灵方面，我们理解了，我们真的有体悟的时候，那就是那样，就是不会再特别的强调说，你看我会这个，你看我完成了，但是我会一直在做这件事情。昨天发现的，我终于发现了。然后你每次在做这些，虽然你是说你很想要去证明给爸爸或者是那些长辈说，我做得很好，我的选择是对的。过来你是一直在有点像在鞭打过程中的自己。虽然你说 OK， 我有去跟过去的自己和解，或者是去跟他们互动，可是如果你这些东西你没有去放掉，那就是他一直还在。他们还在那个能量状态中是被逼迫的，然后你就会是一个一直都不能放松的状态。因为你就是他们那一大堆累积起来的东西。现在的这个我，那我昨天到底放了什么啊？
可是我觉得有一个好的，就是你至少愿意再多尝试一点点，你没有当场就跑走。哦，绝对有做到你认知到的部分，但它不会是一次性的。在你还没有养成，就是你还没开始认知到，或是学会怎么跟自己相处的那个过程，其实某种程度你要去告诉做到了，我很棒的过程，就代表说，因为你是要对旁边的人说，你不是在。为什么要告诉旁边的人？就代表说你要去证明你自己。什么情况下需要证明呢？就是原本不是嘛，所以才要证明嘛。对，才要证明嘛。对啊，我是男人，我就不会说我是男的啊，我不会特地跟你讲我是男的。当你某一天你开始不需要证明的时候，其实它是一个持续学习或持续放下或持续去靠近的一个过程。但我不知道我在证明。一直到昨天，我发现我在证明了。没关系啊，不重要。这个发现也很好，对。但就是意思是说，这是一条持续往前走的路。对，它是一段旅程啊，对。然后他讲的一样，不是说你今天今天往前跨一步就结束了。他得还没有结束，还没有的脸就知道。他要按部就班，慢慢的去一次，因为同样的情况可能会再发生、再出现，而下一次你的选择是什么？其实它就是会印证你的学习嘛。你到底学会多少？你到底走了多远？直到有一天，你不用刻意的证明了，你不用去，你可以跟他和平相处。其实你没办法消灭他，你没办法处理他的，就是你不能这么讲。就是说，就是那件事情还是那件事情，只是你不会再一直带着你自己的观点对他有一些评判或者是一些不舒服的感受。对，我们是没办法消灭这些东西的，中国没办法。对，不用消灭啊。对啊，我没有消灭啊，我有消灭吗？我们要被你消灭。我有消灭吗？我在试图消灭它吗？你在试图处理它，你想把这件事情掰成一个你比较想要或比较舒服的样子，因为它卡卡的，所以我想说，看看如果去碰它的话，会不会比较不那么卡，流动一点也好。你的比较像是挤那个奶油一样，就一次挤一点点出来，挤完之后那个漱口又漱起来，没有不好啦，就有进步啦。对，你比较不是那种会持续的让那个开口打开的，你就是出来一点点，然后你就又会把那个封起来了。对，又漱口又漱起来。没有不好，每个人不一样。我这样处理完了。对，比较像是这样。就挤完之后，你就会把它封紧，然后就切断。为什么我不要让它就是自然的这样？我不要去把它封起来。我叫朱迪嘛。为什么啊？为什么要把它封起来？是因为太可怕了吗？有可能呢。真的假的？至少我觉得很可怕。你刚刚这样，我也觉得好可怕哦。下不了船，强制上船。我没有啊，我没有要让你上船啊。我没有想啊。原来是这样子哦，所以应该是我的习惯模式。对啊，直接切断。对，确实这样是比较舒服一点。但是对于就是共感的或是什么，就是他们就是会清楚体验到接到没处理完的部分。而且其实你自己也知道啊，不然你就不会半夜在那边做梦啊。对，因为梦也是一种释放，就把你那些一大堆还没有弄的东西，盘根错节的东西。但是我梦里的那些画面、那些东西，它的流动状态、速度啊，然后那些东西，全部都比我在这边去感受快超多了。就是它很像投影机，像你早上才跟我讲的，咻，一直接着下去。当然了，因为你没有去抓住它，也没有去限制它，没有去做一些防卫，没有那么多的不舒服。就是你防卫的时候，它就会很像漏斗之类的，像过筛，你知道吗？你网子越细，它筛越慢。哦，都会过没错，但就是很久。像我让它网子不要这么细啊，怎么弄？我要请教老师，老师头好痛。对啊，那这样的话，我就
解决方法不就是不要去把它紧抓着，放松让它就好啦？那你知道怎么不做？你知道，你比较像是那种一大块的那个盐装罐的，它是要这样不用这样子吧？你现在的这个模式整个人对比较像是这样，真的假的？对，就是今天有点不舒服，我就那我要怎么样？不要用这样子呢？这听起来不是很妙。你只能先接受你现在这个状态。我可以接受，那我可以算了，我不处理了，我一直在处理了。其实你先觉得，其实这个状态它是一个，非常细致的过程。被磨成细致的盐巴的过程。对，就是它会有磨损、有痛、有不舒服。你慢慢接受这件事情的时候，你才不会每次对于痛都有一个很大的反应，或者是很大的排斥，慢慢接受。然后很想要跑掉。因为你现在是我想跑掉，我硬把自己拉回来，在这边我再多待一下。可你这样子就是一个耗能的状态，就是你想跑走嘛，就把自己拉紧，然后你就是一个自己的内在有很多的东西在跑，然后等你觉得说 OK， 好像磨个2下，脱几层皮，好像也没啥事，就会愿意好像在这边也蛮舒服的，好像也没真的是到我会搞不定这件事情，或者是会因为这件事情有不好的事情发生。你得先到这个状态，然后才会前进到下一个阶段。既然前面这样子磨啊磨，我可以接受，那我是不是再更开放一点？我把我那个磨的那个刻度再放松，然后放松了1格、2格、3格，到全部放松。它不会是一个我怎么样瞬间放掉，不会有这东西啊，就可以做慢慢来。对啊，就是你不想，你会用磨的方式，是因为某种程度你不想要正面的去接受或迎击，或是去体验它。就是那个你觉得太刺激了，或是太庞大或太可怕了，也许都有可能，但所以你才会选择一点，慢慢的。对，难怪是慢慢的。不然你问他怎么加快啊？是不用啦。你要问问看吗？感觉好像东西没说完，因为我也还在眨眼睛。烦哦。我没有啊，被迫上钩，我没有啊，上了整场没。有，我只是单纯分享我的收获，我不知道我的收获是收获还是不是收获。这不是钓鱼吗？你跟那些中介手不一样。没有啊，我只是分享我快乐的分享，想说我们好像跟我发展跟我想的不太一样。这是什么？我怎么知道？问你啊。你不先讲题目。你是感受，不是思考。对，我在感受它，我感受它可能离我近一点。其实这些牌都蛮状态都蛮正向的啊，蛮舒服的，没有你那么可怕。那反过来说，你在体验这些的时候，是什么让你没办法那么正向、舒服的去享受这个过程？等一下，我现在有点打结，我先感受它，好像是要接受关系，接受所有的关系，不要去选择，要去用脑袋去想说要多近，要干嘛，就是自然而然的去接受所有，不只是关系，任何，不要再把东西往外推。这个牌的臣服的状感态，觉。对，所以我们现在要靠近他一个手臂。我们要黏在一起做，完蛋了，不行。等一下又要拉肚子，又要中断录音，又要中断录音，肚子会痛。怎么来怎么做，不要去做不会的反抗。也可以这么说但是我会有很多的说法跟理由去圆融那个反抗，为什么我会做这个选择，所以合理，我会有这样的，好像有这样的模式，合理，合理的理而已啊。对啊，我就是会这样啊，这样下船还没，是传染的关系，所以你也不舒服吗？所有的人，而且我很像是那个负责的人，所以我的那个感受特别的痛。我是带着大家一起上船，去死的那个，带着大家，然后看着事情发生，却什么事都做不了那个人。在那个梦里的时候，很惊人，那个梦里的情绪很惊人，我没有办法形容那个是什么感觉。但我在那个状态下清醒了，我在那个状态下闹钟响了，所以我才说那天下午他就跟我叙述他接到这样的东西，我觉得很可怕，太刚好了。
再传，凯路，就是它有一些东西就是卡在这，就是有说没说，还有很多脑子里面的东西没有去完全坦诚。你要自己玩是不是？对啊，我不要跟你玩。我也没有要跟你玩，你以为我想跟你玩吗？友谊的小船说翻就翻。就我一直很明确知道这个状态很久了，然后是到出社会之后越来越严重。但我不觉得它是什么，我只是觉得就是有时候会突然比较不舒服一点，有时候会好一点，所以我可能可以开始感受一下我什么时候特别不舒服。有一个就是当初为什么要坚持，然后跟我记得有一个东西，坚持要做这个选择，带所有的人上船，然后发生这件事情的那种情绪，就是它是一个我没有办法用言语形容的心情，但是我在那个情绪起床。但毕竟它不是那个嘛，它就是一个画面或一个故事嘛。对，你其实就像看电影一样在看这个画面嘛。没有，我是在船上的那个画面，然后我知道发生这件事了。我知道，但现在你在讲述这件事情的时候，比较像是一个外面的人在看里面的故事嘛。对吧？什么？他现在没有理解你说什么。没有，我是在船上看这件事情的人，我不是在外面看这个故事。那你现在现在出来，先跳出来，好，不是啊，你本来就在外面啊，好，对不对？你现在在内地吧？你不要在船上，你在陆地吧？你对。那如果这是一个关于喜悦的故事呢？你说船难是一件喜悦的故事，我没有说船难，我说这个整个故事其实是一个喜悦的故事。这要怎么把它跟喜悦做连接？这应该是我问你的吧？我是不是很会问问题？要怎么把它跟喜悦做连接？如果这是一个喜悦的故事，如果它是一个喜悦的故事，当然就是顺顺利利的。假如船难是一个最喜悦的结局呢？船难是一个最喜悦的结局，为什么呢？没有为什么，就是那是喜悦的结局。不要太认真啦，你就放轻松。海龟汤随便乱玩。对啊，假如船难是一个最喜悦的结局呢？然后嘞，为什么船难是一个最喜悦的结局呢？为什么船难是一个最喜悦的结局？可以重新投胎。也是一种。对啊，就重新开始了，就不用再跑船了。你是跑船了？我不是，我做生意的。不用再，就是有重新选择的开始，是这样。应该说你学习到什么嘞？发生船难学习到什么？哦，我现在想玩手手。发生船难会学习到什么？要记得看一下天气预报。干嘛呀？就是这样子打败老师的。不是啊，发生船难代表他没有去注意看天气，可能会有海啸，可能会出现就是要检查船的状况，然后看一下天气预报。你意思说他下辈子要继续当？也不是吼，发生船难为什么？发生船难要学到什么？你如果是一个你不要是里面的人，你如果是一个更高的，比如说看着这件事情发生的人，是这件事情是要让他学习到什么呢？如果我是外面更高的人，记得跟人家讨论。就是在船难的时候，我发现你是一个很肤浅的人。我没有啊，我很认真哎。去算是合作嘛，就是跟大家有互动。你的意思是这个吗？要讨论什么？对啊，要去做，要不要自己去做决定？你可能就是可以多跟大家聊聊，然后应该说，如果船难是一个他生命中的一个课题，是要让他学习什么呢？这船难是要让他学习到什么？比如说我们之前也讨论过嘛，你如果是小三的话，那小三可能是你去当了小三，可能是有要让你学会的事情啊，对不对？也许是你重心都姿态。
重心都不在自己身上啊。学会把重心拉回来。对啊，然后学习就可能学习到看重自己的价值啊，也许是这样嘛，对不对？尊重自己的选择。对啊，那传难是想要让你学习到什么呢？可以提示一下吗？我不知道啊，每个人这才学的会不问你啊。一样。传难哦，我一直跟死亡连在一起，放下死亡，好像不太对劲，不是这个，太难了吧？你有什么答案？这个就是你把自己关起来的时候。现在吗？传难的学习就是把身边的人拖下水。是呢。哎，我从来没有这样想过哎，我只我有这么想过。我只觉得传难就是野味伙伴，不是很多没有，我就大家一起死，比我自己去死开心多了。我要跟你讲喜悦的结局，我也是想到类似的。我想说，大家可以一起死，这样我好不孤单啊，而且我也不用再担心谁比我早死掉，我比谁早死掉。不要去承担。我在死的那一刻，活着我的亲朋好友都在。对呀、快乐哎！你这样好幸福啊！我那时候是想到这个，真的哦，喜悦哦。对，我刚刚也是想到可以重新投胎啊。不同一件事情。那你很多事情都可以，不行，都你是说喜悦啊。喜悦的话，因为你现在在学习，传染喜悦，学到什么？你已经用了一个很悲观的态度来解释这个事件嘛，但是他也可以从一个很开心另外一个的角度开心的角度来看这件事情嘛我。在试着切换，让我开始感觉到我肩颈在痛。很棒，那就代表你把你的领回去了，我待会就会没事了。到底是什么东西啊？我现在在切换，不要再觉得传染就是死亡，就是灾难。那是什么呢？跟大家待在一起是挺好的。不要偷别人的答案。不行，因为我又会勾回，我又会跑回去刚刚原本的。你看你这个好快乐的东西，对，你看这些好快乐的东西。我就说我的牌都是那种闪闪发光、很正向的啊。对啊，所以你看，因为你不正向啊。我的牌都是那种一步一步，然后是稳稳的，然后是有方向性的，是可以有。所以嘛，为什么你不能用这种快乐正向的方式看待这些？你越来越快乐。到底为什么啊？学习，难怪我不想带团队，不想带人。你会把所有人拉上这一船，对，跟现在一样。难怪我不想带团队，不想带人，我很讨厌。不然你可以去当总监。嘿，好像有点什么了。你感受你的肩膀跟你的头了。对啊，很胀哎，都一把腰痛转回来给我，我开始酸了。学习当发号施令的人，怎么说？你这问题很难。很难吗？对，那你分享你的，听听，我参考一下。我的会比较像是就是面对那个恐惧，我在船要沉了嘛，我现在好像也不能干嘛，那我就至少在那个当下让自己平静。我靠，我这梦里当下一点都不平静。我的比较像是去诚实的去表达自己觉得愧疚，但同时也去感谢大家的信任。你在梦里都不是啊？你怎么表达？怎么不能表达？反正船都要沉了嘛。对，我突然跑出铁达尼号。不是，是已经当你发现船要沉的时候，已经是没有办法去好好说话的状态，就是它已经是一个很混乱，然后确实有可能是这样，好好表达。但它是一个梦境吧？对，既然是梦境，再怎么混乱，只是你要不要表达而已吧。那个梦境不就是自由自在的吗？对，说不定就是天上伸出一双手啊，这个床就没事了。你的梦境为什么只能这样？我不知道哎，而且你说不说其实也不是重点，而是关心是你内在怎么想。很卡哎。你闭上眼睛感受你现在的感觉。它剪掉哦，知道了，快点，不要敷衍我。好，你快点，反正我不上传，上传就删掉。你快点我。上船，我都上贼船。我没有想过往这奇怪的地方发展。是你的感觉，不是学习。叫你学习你的用脑，你直觉嘛，脑子又不好用对啊，只用你又不读书，叫你读书又不读书。你听完这些，你直接让那个梦境直接重跑一遍。
对你不用控制它，就让它自己自由自在的重跑，看会不会发生其他的事情。好好跑哦，不然你大家张开眼睛，我们都不在。太超可怕了！在走走，我告的是我们，吓死人了。我们被你送进光中。我的天哪！他沉船了之后，还有一个画面诶，是画面回到我们在从商场要出发前，我们先去采买东西，大家在那个老旧街道走路的画面，那个感觉很像是他们只是陪我一起来经历这个东西而已。然后呢？就这样，那你继续。就是没有学习放下，放下什么？放下这个罪恶感，放掉这个东西。哎呀，你刚刚是不是趁我闭眼睛抽的？对，是吗？我不知道你有没有闭眼睛，但我抽了一张，哎、你刚刚是有就抽这张看到吗？你用抽的、哦，就这张啊。真假的？对啊，他们让我学会放下的，放下这个罪恶，不要觉得是自己害了他们。有可能啊。我下巴已经掉下来了。你刚才不是说他们只是来陪你学习的？对啊，只是让我学哦。那你现在双下巴怎么办？是我吗？下巴掉下来，下巴掉下来是他掉到这样掉下来的意思。布鲁克，对，陈伟明。好烦。一直耻笑他。哦，放下罪恶感的话，那跟我昨天在做的事情都同一件、那些舍不得也是来自于你说他是吗？不是啊，为什么回到拉屎这一趴？我让你开始的，好奇怪啊！就是我昨天那些舍不得啊，那些情绪的前面都是罪恶感。因为他昨天说他拉了很多，他排出了很多。没有，是这2天，不止昨天，就是这2天比较一直在释放的状态。哦，原来是这样子啊！哦，那这个我玩很久哎、其实每个人都用不同的方式在体验这件事情。我们一定有觉得自己哪里没有做好，然后不管是影响到别人，或者是造成自己的不舒服、不快乐这些东西。对。我好像一直在觉得，为了这个东西而在绕着它转，然后一直在用力的刻意避开，或者是做点什么，不要让这件事情产生。凯路结束了吗？就是凯路在你闭上眼之后，那个东西从头来到了海底轮脐轮附近的位置。我已经没有我的事了。对你下船了，为什么我又上来了？好烦了。我没有丢哦，我就是很，这是一个抓交替的概念。刚才好危险。我没有，我已经知道了，我现在有知道为什么了。但感觉还没完啊。我刚刚一直卡在他们好像想要我放下什么什么，然后这个人跟我讲了什么什么，但他讲的话是我听不懂的语言，然后画面直接跳到我们大家一起去采购的那个很温馨的画面，大家很开心的在为了这趟叫什么，从商场出去叫航行的这个航行的事情去做点什么的那个画面，跳回来这边，然后我就出现这个人讲话，然后放下什么东西。那你就要闭上眼睛。太棒了！若也要登出。你刚刚往前看了嘛？那你在看那个船暴风雨之后呢？没东西，就是它是定格的，然后那个船是残破不堪的。你想一下那个时间轴，你自己把它往后拉，然后写一个结局给他。写一个结局哦。那当然就是那些人扒在那个残破不堪的船上，大家一起上船，大家一起是你要的上结局吗？去的。大家一起海葬。不是啦，大家一起发生船难，然后他们趴在上面之后呢，然后我们就会等待救援，因为才刚出航没有多久的时间，可能没有1-2个小时，然后大家可能就是所以我就叫你闭上眼睛嘛，你脑子真的很烦。我想想哦，不要想哦，我不要想，我感受。拿枕头丢你啊！那你把你的手把你的手风放在下腹部，你去感受到底是什么东西，然后呢？就感受就好。结局吗？你别想结局，你就感受就好。我跟你讲，用脑子是件可怕的事情。就胀胀的。
你靠近那个胀胀的感觉。求救，很想做点什么。不然你不是说你要练习慢慢把自己打开吗？下去没那么可怕的，碰一下而已。打到你下去。谁打谁不知道，我有点害怕。踩不到地，那就继续往下。哇塞，姐姐，太像强制不上传。拒绝买票。踩不到地，感受就好，不要讲话。你一直踩不到地，一直往下的时候，其他部分有什么感觉？好像就一直想抓住什么，手会麻麻的。你想象你在中间，把手都张开，很快的往下，不然你要抓好久。我从海里跑到森林里了。叫你往下，哦，不要乱跑。就是你进入到你刚才说那个胀胀的东西的里面，在里面一直往里面，然后到你觉得最不舒服的地方待在那里，嗯，然后就呼吸，然后感受你的身体，要拖跑上还是下去？你可以感受你的身体，也可以看你脑袋动作有没有什么跑来跑去，看见就好，不要跟他跑，因为你不用想办法处理那个不舒服的感觉，就待在那边。你可以感受到现在，那个眼睛睁开就睁开，你靠得太近了，他一直没动。他的脸在这啊。啊？你感受一下那个胀胀的水在这边。好，我喝水。怎么样？就其实那种不舒服，碰它也不一定要搞什么事情，就进去然后待在那边，然后等你回来之后，感觉就不一样。刚刚那个地方很顶扣扣的那种四方，然后尖锐的感觉，很挤很小，然后很狭隘。就你把它们封在那边，它就会长那样。就叫你待在里面，待久了它就慢慢会松开，然后就会在那边想，我是不是搞它一下，深呼吸搞它一下，就被搞它，你就待在那。那你什么东西都没有哎、本来就什么东西都没有，所以你想搞点什么才什么东西都有。哦，你真的不逃跑，真的要像你说，怎么样全部打开，就是你自己感觉到哪里不舒服就下去了，不用等人家来说，你不可能没感觉，你只是习惯性先跑掉而已。哦，可能就我脖子紧，为什么那么紧？我去看看为什么那么紧。肚子痛哪里痛？我去感受看看哪里痛。就下我以去。为脖子紧就拉拉筋，有好吗？没有。啊，对啊。没有好，就把这个方式其实没这么有用啊，你只能下次换一个新方式嘛。那你坚持要继续拉拉筋，那就是一样没有好啊。没有好啊。可以啊，就很久不行啊，就是一样而已啊。对啊。哦，我想改善这个不舒服。那你就只能这样，就下去。他不要脑子想那么多奇怪的东西。成功下船，我说我耶，我也下船了。啊，你自己在船上吧。我也下来了，耶，大家拜拜。拜拜。所以今天的结论是没有结论。啊。